Hello，大家好。有没有看过这一本书？OK，这一本封面非常难看的书。这本是当年第一版的《如何成为金钱工作手册》的书啊。所以你们已经知道，就是我接下来会有这个10节课在6月开始。那为什么我要做这个课程呢？第一，其实一部分也是为了我自己，因为这一本书它需要你。经常去做，就是 Gary 的说法，就是，你做100遍，你会得到1亿美元。为什么100遍呢？因为大多数人，你第一次看的时候，你是根本看不懂的，或者你以为你懂，你只是表面上明白他的字，但是实际上你无法成为这个能量，你也不知道他在说些什么东西。然后，甚至我还在网上看到很多人说，这本书没什么内容等等。所以，这些都是那些不明白这一本书的人在写的那些评论评语，当年就是几年前的时候，这一本书的能量就忽然间就火起来了，它就受到了很多人的关注，所以当时就很多人在做这个开关于这本书的课程，或者是自己去朝着100次的方向前进然后就有很多的例子，很多见证。我的其中一位朋友，这个是我本身认识的一个人，他做了40多遍的时候，他家里人给了他一间房子，所以这些都是钱，他不一定是以现金的方式出现，不过他都是钱。所以我做了好多遍，我的财务实相完全的改变了。然后现在呢，我有了更大的一个请求，我要有更大的创造，所以我又决定再做多好多好多遍。所以既然我都要做了，就与其一个人做，不如更多人一起做，而且你会明白这本书。所以我这个课程当然课程中我们会一起讨论书的内容，但是更重要是让你能够。知道这本书到底他要传达给你的是什么，他想贡献给你的是什么，然后课程之后你自己可以轻易的让这本书持续的贡献给你，不然的话，很多人就是只是看了之后，我不明白，然后就丢了一边，或者根本没有办法有这一个承诺去持续很多遍。所以有兴趣的话，有这本书，当然我还有好多好多例子，一些很特别的一些能量，比如说在很多年前的时候，Gary 在我的这本书里面他。签了名字，然后他给了我一个能量，然后里面写着"成为他，拥有他"，然后当时我开了课程，就是这个名字，然后这个是我第一次以这个10节课的方式来进行，就是更深入的去一起和梳理内容，一起玩。所以你有兴趣的话，6月1号我们开始，希望见到你，拜拜。